大家好，咱顶一道有甲大家介绍讲，咱软体有免钱的，有自由开放的，因有一寡同款，毋过佫无完全相像的概念吼。今仔日我想要参大家分享讲吼，我过去甲即马吼，咧使用遮个自由开放的软体的一寡理解甲经验吼，提供有兴趣的人有一个了解讲。我要安怎开始吼？我要安怎去找到简单的，佮适合我日常生活需要的自由开放的软体。我就毋免讲，逐工踮咧烦恼讲吼，我用的这毋是正版的啦吼，会用脏掉袂啦吼，还是讲开遮济钱，要甲这软体用也无几档，就佮爱换新的版本吼，足上重的。好头一项吼，我想会到大家上界头听吼，大部分的人应该都是文书处理的软体吼。Microsoft Word 应该是讲上侪人用的吼，我的了解是安尼。即个物件伊的功能无啥物大问题吼，对大部分人来讲毋过我相信大部分人嘛用伊上基础的一寡功能尔吼，可能用一两拍的基础功能就足够的这就会产生我头讲的，你为着这足基础的功能开钱买一个遮复杂的软体，事实上毋是介经济的迄个方法吼。头一项就是讲，我若无要用伊，我敢有代替软体？这大概伫即马即个时代吼，你差不多商业软体，你拢会当找到对应的免钱的，还是自由开放的软体。大部分即个软体伫无共的作业系统，像讲虽然我即马咧用的咧讲的拢是伫我的 Linux 的电算机内底，毋过你若伫 Windows 内底，你共款会当去找着遐个软体来安装，大部分拢是会当看平台吼去使用的。像我的系统内底，伊安装的就是一套叫做 LibreOffice 吼，自由的 Office 吼。你去甲download落来吼，去安装，你开起来，你大概就知影要怎用因为差不多拢是迄款型吼。毋过咱今仔日我想要甲大家介绍分享的，毋是即种物件吼，因为这你家己去摸就知影。我想要佮用一寡吼，较有意思，我感觉会当较接近咱。即个文书软体，也是文书处理即个档案的本质，一寡概念。安怎讲呢？我伫足济当前，迄阵我搁咧读册时伫迄个大学研究所，迄阵阮研究室有去甲国外买一个软体。软体内底伊 CD 内伊加 CD 内底就有一寡伊的说明，伊的迄个 menu。迄阵阮拍过时我讲奇怪，较内底找无阮熟悉的文件迄阵阮头壳内底文件就参足济人共款。你一定要看到迄个 DOC 迄个物件，你较感觉伊就是一个文件。叫阮敢若看到伊内底做者 HTML， 阮是讲奇怪，你看内底拢是网页的物件，阮甲点开来看，伊就用 browser 开起来。迄阵我无度理解经过足济当了，我家己开始摸这物件了，我才讲无怪人要用迄个方式来写文件。安怎讲呢 ？HTML 这个物件咱先来看伊的定义才有写伊讲 HTML 是这个 hypertext markup language 的缩写这个部分伊就是咧讲 text 就是文字。这个文字咱一般的文件有两部分，一个叫做文字的本身，我要写什么物件互人看，还是我要家己记录。另外一个就是这个 markup， 这个 markup 伊上尾的结果就是产生一个排版的效果。像我大概即马看一页安尼看起来足清气、足水的、足水气的，伊就有较大的字爱有较细的字。这字甲字安尼一条一条安尼排咧落来用点伫头前，互你一看就足清楚讲，伊就是要列几个重点互你看边仔佫有一寡广告啦、有图啦、有影片当点出去、点来点去、点来点去，这拢是即个 HTML 会当做诶代志。咱来解说一下两个重点一个是啥物会叫做 hypertext，hyper 是照我诶理解就是比 super 佫较起迄个叫做 hyper 伊伫即个网络世界应该就是迄个咱讲网链迄个连接超连接安尼连来连去迄个物件。伊伫即个 wiki 顶悬一页有一个图，咱会当看正面即个图来做理解。你甲这一页看做无共的网站还是网页拢会当我伫即页内底点一个物件，伊会跳过另外一页，跳过另外一个文件，咱会当安尼理解。文件甲文件中间的关系还是大家互相安尼参考，就会当互看的人足紧伫内底找着伊要爱的物件安尼连来连去，像咱平常时伫网络顶悬、网页顶悬点遮的网链，伊就会当连去无共的所在。
所以这个所在就是咧解说讲，先啊伊要号做 hypertext， 就是有这种性质吼，咱来了解甲安尼就好。啊，这个 markup， 这个标注吼，还是标记，这个意思是讲，咱用这张图来看吼。比如讲，咱今仔日有一篇文章拍字拍的，啊，咱要送去互印刷厂，啊，毋过咱希望伊会当帮咱做一寡版面的调整，像讲我头前一开始即个 title， 我要用偌大的字体吼，啊，要用啥物字，迄个字骨入去，啊，即边我阁要用无共的字体等等的物件吼，啊是讲内底有啥物所在字要较粗啦，还是要改色啦，即个物件你会想甲写去，甲标注伫边啊，这个是迄个 markup 的迄个大概意思。啊，像我永存咧读册高中的时款，迄阵咧做诶毕业的纪念册吼，迄个时代电子诶甲软体诶物件佫无遐普遍吼，迄拢是专业诶人较咧用诶吼，专业诶公司较咧用。啊，学生囡仔要做迄纪念册，要安怎处理呢？阮着真正是摕纸，出版社有互阮固定诶迄种大小寸尺诶纸，啊，阮着伫顶悬打阮要爱嘛毋是打，阮着是伫顶悬。像讲即张纸，我著甲倾遮大诶倾，讲即个所在，即位遮大诶所在，我要搭对一张相片，我著写伫边啊，啊，互伊编号，互伊去对。吼，啊，即个所在，我要放啥物字，要放偌大字，要用啥物种色诶字，我著甲写起。啊，排版出版社啊，歹势毋是出版社，迄个印刷厂诶排版诶专业诶人，伊著会去看阮诶即个标注，伊著会甲排版出来。吼，啊，印刷出来就是阮要爱迄个型，所以大概是安尼意思吼。所以倒转来甲即个 HTML， 伊就是一个会当互你念来念去吼，无共物件会当接过来接过去，啊，会当用一寡方式，互咱的即个 browser， 即摆咱即个 browser 吼，咱即个看网络的即个软体，即个界面，伊就若像迄个排版的专业人员安尼，咱甲讲遮个字要用啥物形式显示出来，伊就帮咱排出来安尼。要较简单理解即个过程吼，我伫遮有准备。做一寡简单的 HTML 互大家看卖吼，若总讲你对即个物件佫无了解来讲，今仔日看了你应该就较知影讲是安怎会当安尼处理文书吼。啊，我伫即大家若看无不要紧，用什么是重点？我甲大家报一报。我伫即个位置吼，我伫我电算机内底，即个路线内底即个位置，我有放，等有放一张图吼，即张图一个厚诶面吼。嘛无算够，即我台语嘛毋知要怎讲。我会甲即个物件放伫我诶文件内底。来，我直接做互大家看就知影吼。所来你要若要伫你诶 Windows 内底做，你用你诶 Notepad， 还是你习惯拍字诶迄软体吼，愈简单愈好吼。你免开甲迄个 Word 吼，你要开嘛会使啦吼，啊毋过伤费气吼。像讲我即摆要家己做一个笔记吼，我就甲号做档案名，你家己号吼，我甲号做 Note 啊 HTML 安尼。啊，入来了，我想讲要拍台湾话诶未来，哦，我凊彩写一个物件啦吼。啊，像讲我内容，我就有想到一寡代志要记，像我讲台湾人讲台湾话，哦，这是第一点。啊，第二点就是迄个有讲有保庇，无讲领导诶代志。好，像安尼，啊，我甲 save 起来吼。我若来遮啊 ，reload， 伊会出现我头拄仔新做诶即个物件吼。啊，你点入去。你讲哎呀，啊，我遮明明就分4项，啊，你较会全部拢甲我勾做一个吼，全部拢连做伙。即咱用头拄仔印刷厂排版的即个概念来理解一件代志吼。咱一个文件有2个概念，头拄仔我袂记我讲过无，我直接去讲一个吼。咱第一个重点就是咱文件内容是啥物货，咱写啥物货出来。即你正敢若看到就是敢若内容，伊完全无排版。伊伫咱看的时阵，伊就是勾做一个，啊，毋过迄字拢伫个，我无走去，伊敢若是无排版尔。所以说，咱小可去包装一下，你的产品品质做好，毋过你包装嘛伤歹，人嘛可能看袂出来你迄个价单吼，这是做现实的代志，咱人就是安尼。所以像讲，我要互伊知影讲头一抓即个台湾话的未来，我想要互伊做我的迄个文章的头，
伊头是 head 吼，伊伫 HTML 内底有无共的大小的 head， 上大就是即个 H1 吼，上大字的就是安尼，过来遮，你看伊会变做大字的，上大字的，你会当改智能3是5啦，我记得上小到6个款吼，你拢会当去试看觅。即3点吼，我想要像头拄安尼吼，咱来看，像安尼，我想要像安尼摆咧落来，安尼我要怎做较好？伊嘛拢有直接使用的标注的方式吼。伊迄个物件有2种，叫做 list 啦吼。即个 all list 应该我记得是 ordered list， 有顺序性的会排列。有开始就要有结束吼，结束就是加一位伫遮吼，安尼伊就知影讲，对第3项开始到第7项中，即3纸全部拢爱用即种排列的方式把我排出来。则佫欠一件代志吼，你佫爱一个迄个头前迄点，伊要有伊迄一点一个安尼写出来吼，爱加即个 li， 逐纸拢爱，安尼伊可以变做3纸，伊可以变做3纸。即个伊就智能3安尼伫排列落来，你后壁第4项、第5项，伊就家己知影讲要一直甲填起安尼吼。头拄讲要一点一点迄个吼，伊迄叫做无顺序性的排列吼，伊就是敢若一纸一纸列落来，毋过伊无甲你标智能3是吼，用 U 吼 unordered， 我记得是安尼，伊就像头安尼一点一点安尼排列落来。你嘛会当，我搁做一件代志吼，我安尼排。头前即2点讲了啊，伫下骹则佫有一点，我佫插第2层入去，伊会甲勾起后壁，伊就是佫后一层的物件就对啊。吼，安尼你就会当分无共的重要性吼，互大家看会到，像讲我甲解做安尼。好，头拄有讲到讲图，图要安处理呢？图伊就是爱用 img 吼 ，img 伊就是 image 的缩写啦吼，伊用 img。你甲讲伊的源头伫倒位，迄张图囥伫倒，迄叫 source 吼，爱用 src， 即拢网络查会到吼，这毋是真要紧的代志，咱今日要讲迄个概念尔。好，像安尼，图较简单吼，图伊无迄个结束的迄个 tag 吼，你就是用 img src 安尼，甲你相对的迄个位置囥互伊，伊就去找。你看吼，即个就会出来，即个高面就会走出来吼。毋过安尼上大吼，即上大伊会用伊的教官寸笑显示出来吼，你会当去控制，伊有足侪会当控制的命令吼，逐个会当去有兴趣，会当家己去查看觅。我用100%，这100%的意思是讲相对即个画面的跨度，所以我若安尼做，伊就占满即个画面的全部，叫做即个画面的100%。嘛会当讲我用60%的大小，我感觉看会较轻松吼，安尼就会使啊。这就是头拄咱咧讲的2个概念的第2项，你要安怎去排版，要安怎去甲你的 browser， 这 browser 伫遮就是咱迄个印刷厂内底排版的专业人员。你甲讲，你写遮的 tag 互伊，伊就知影要安怎去处理你上尾显示出来的排版画面是生做啥物样吼。这就是迄个 ML 迄个意思。咱搁倒转来看即个 hypertext， 即念来念去即件代志吼，咱要安怎处理吼？我会当安尼讲吼，像讲咱一只狗吼，咱先查一下吼。像咱即摆若准讲伫 wiki 顶悬有即种动物的说明，咱想要家己做一个记录，后摆要查较好势。咱会当做一件代志吼，咱会当讲伫即张图的顶悬下骹拢好啦吼。我会当甲即个网链打去。我会当甲即个网链打去，共款有一个结束。中2个 A 中吼，网链即个所在，我就写，我安尼写。伫 wiki 顶悬有 mandrill 即种动物的资料，安尼咱会当转来咱的即个笔记吼，安尼看，伊遮就有一个会当互你念出去的，安尼甲点落，伊就念过一页，像安尼。所以即个方式吼。就是头前才咧讲的，迄个 hypertext 会当即个文件念过迄个文件，佮念过别位念来念去吼，做一寡迄个网链吼，做遐连接。好，遮伫要结束进前吼，佮有一寡物件爱甲大家交代一下，因为若真正捌 HTML 的人看拄我看较真，应该总难去吼。安怎讲呢？我头拄仔做的代志，毋是一个标准的 HTML 的内容。安怎讲？我敢若写伊的身躯的部分。
伊的一寡头甲尾，甲一寡标准的设定，我拢总想起来无写吼。而且伊才有写足侪咱头拄还未介绍到的物件。头一项就是即个文件一开始你就呛明讲哦，即个文件的 type 伊的类别就是 HTML。咱若要做就是甲填起，安尼就好啊。这是头一项，咱来补迄个物件吼，安尼较完整。搁来，咱即个物件伊就是 HTML， 所以 HTML 对遮开始，伫遮结束，这嘛是一项哦。第3项甲第17项，这是标准的写法吼。你看伊遮拢有写吼，头前甲后壁遮，甲包起来，包起来搁压袂煞，搁有啥物代志爱做？咱头拄仔做的遮的内容拢是。我排版者吼，安尼看好。咱头做遮内容拢叫做伊的身啊吼，伊的身躯，拢是伫伊的迄个 body 内底吼，就是遮有，伊有一个 body 内底。啊，你有身，就应该有头。啊，头要做啥物代志吼？伊的 HTML 的头，咱家己若安尼咧做简单的文件记录吼，应该是用袂着啦吼。啊，咱有哪先试看觅？即个头内底啊。会当放足济，毋是要伫咱文件本身出现的物件，或者像文件的一寡设定吼，会当写伫遮。啊，咱会当做一件代志吼，咱先看，我搁 reload 一下吼。咱即页的 browser 顶悬，啥物货拢无写吼，敢若写讲我即个 browser 是 Mozilla Firefox 吼，啥物货。啊，毋过你若点来人无共，人一般人的网页吼，伊顶悬拢会显示即个网页一寡资讯伫遮有无？像即页。伊咧甲你讲，伊是伫 Wikipedia 的 Mendeley 即个网页顶悬。啊，咱嘛会当做一件代志，吼，咱嘛会当做一件代志，伊就是伫即个 head 内底做的。伊要做就是讲哦，迄个物件叫做 title 啦，吼。啊，即个 title 像讲，我著甲写，我直接敢若写一个台湾的安尼，我写安尼就好，写即个字。啊，咱过来点看一下，你看，即个台湾话即个字足细吼，歹势，伊伫。画面上倒手柄顶悬一角只，伊就显示台湾话即个 title， 就是即个文件的迄个标头吼，伫遮，安尼就算一个较完整的 HTML 的档案吼。啊，好，今仔日甲大家介绍即个物件吼，敢若是要，我相信真侪人无去意识到即个，你去买一个足复杂的文书处理软体，伊一定有伊的用途有。毋过，咱伫足侪日常生活的需要，毋免用甲遐复杂的物件。啊，搁考虑到讲你的文件的流通性，像讲我今仔日用 HTML 这种方式写，大概现代的人，伊的电算机、伊的手机啊，拢内底拢有 browser。你即个文件寄过互伊，伊就是开起，伊就当看到你要互伊看的物件，吼，就毋免讲我一定爱装啥物软体才会当看，较无迄个问题啦，吼，这就是流通性。啊，过来就是伊一个，咱头一个讲内容，甲伊的排版，这是两个无共的概念。准讲吼，今仔日万不行，准讲咱今仔即个笔记吼，即个物件，咱老的后摆要去开起来看，有当时你可能 browser 嘛无，你上无一寡足基本的假使软体假使会当开简单文字的假使都会使，你上袂当看到像安尼，即内底的文字，啊当然有点仔。客啦吼，就是你会看一种无应该互咱人看到一种诶 tag 伫遮吼，啊，毋过上尾内底要互人看诶重点，文字诶内容拢伫内底，无排版尔吼，无排版尔。好啊，今仔日讲了有一点仔较久吼，啊后一抓我按算讲照即个路线吼，即个文书处理咱平常时有啥物利便诶方式会当处理咱要爱文书吼，做一个记录还是做一个流通，毋免挖去复杂诶软体，毋免吼。咱用一寡足基础诶物件来当完成遮个代志，啊，这嘛是自由开放诶世界吼，一个会当大家互相成长吼，学习教育诶目的，咧讲诶就是遮个物件吼。啊，歹势讲像后一组我想要进一步甲大家介绍，有参 HTML 概念共款，毋过伊设计了佫较简性，佫较适合咱人看，就是电脑会当甲显示出来、排版出来，咱嘛会当直接看伊诶文字诶内容，咱嘛看较有。啊，你写起来嘛，较比这个较简性，佫较轻松吼。好啊，今仔日非常感谢大家时间，啊，咱后一撮啊，佫继续提供吼过去我使用的一寡我感觉袂歹的技师，甲伊的方法，互大家做参考。以上感谢大家时间。